Hello， 朋友们。嗨，欢迎来到阿文 Lucy 的 channel。没错，我们现在呢去这个 Luang Prabang， 中文我写在上面了，这个中文有点难记。我们这两天一直在这个农桥，农家还是农桥，我不知道这个怎么翻译了。我们在这里两天呢，感觉非常的舒服啊。我们在这里划船，哇，好舒畅啊！既可以锻炼身体，又有非常清新的空气，还有这些美景，舒服。说实在，假如度蜜月的话，我觉得可以来这里。这里的食物呢也非常好吃，说实在，我很喜欢老挝这里的这个食物啊。嗯，也不贵。对，没错，不贵，这个也很重要。并且住的地方我也帮大家问了一下，六七十块钱的也有，贵一点的也有，但是的话其实我问的地方呢，他那个六七十块钱呢其实位置已经是非常好的了，可能再到位置差一点呢，可能四五十块钱一晚都有。此外呢，老挝这里应该还算安全的，在里边呢，我不说边境啊，在里边应该还算安全的。我们放车在这个路边就到处逛，一点问题都没有。并且我们吃饭的时候也问了老板，老板说安全的。还有一些欧美人他们也告诉我，整个老挝都是很安全的。好了，朋友们，我们继续前往这个Luang Prabang，我们一起看看路上的风景。路上还是有不少这些牛啊、狗啊、小动物之类的啊，大家开车的时候要小心。然后在路边我们看到一个炸弹在这里，所以我们特地停下来给你们看一看。那就这个，由此可见老挝的状况啊。然后我们在路上还看到一辆摩托车，它那个轮子都不知道歪成什么样了，给大家看一下，好像一个人瘸一样，一瘸一瘸的走。他一点都不担心吧？还坐了两个人在那里。老挝的人呢，他们也是没有什么迫切感要去赚钱的那样子。你看一下，我们现在时速大概是20公里，这些摩托车在这里开悠哉悠哉的，一点要加速的想法都没有。不知道是他们没有目的的瞎逛，还是确实是他们的生活方式是这样子。在老挝的朋友们可以写个评论告诉一下我们。相比起摩丁到农桥的路啊，从农桥去Luang Prabang的路要更好一点。首先的是它的没有那么弯曲，第二的话它那个坑坑洼洼少一点，虽然还是有。然后在路边也有很多卖吃的东西的，像这些都是卖些水果，这里水果主要是橘子还有西瓜啦，其他的都少一点。路上又遇到一个检查点，看看我们是怎么牛头不对马嘴的对话的。马塔波给我。I don't understand. Yeah. 我车变轮的米啊，一个三轮，车变白轮的，白轮。反正他讲什么我们是听不懂的了，所以的话我们只能根据我们自己的判断，他可能会问什么问题，所以我们用英语回答他相关的问题，或者是听不懂我们就跟他讲我们听不懂，就这样子了，没办法。但不管怎么样，我们还是顺利的出发了。然后在这一段路上啊，我们经常会看到有这个已经落下的石头，就是落石，但是它落的过程我们没有看到。不过由此可见，我们在这里开车呢还是要特别小心的，最起码不要太靠近山的这一边。到了老挝南瓯江一级水电站这里，这些路况更好啊，又直又平坦，没有一点点的颠簸。
这个南瓯江一级水电站呢，是由咱们中国的公司承建的，在这里的话，他们做的也很好了。就在整个老挝来说，我觉得这里是做的非常好的，它的整个规划是很棒的。那我们看看老挝南瓯江一级水电站那几个字写在那里了。我们继续往前开，看一看这个一级水电站的样子吧。右边这里又有一条观看用的这个桥，在放水的时候可以站在这个桥上看的。这条路是在一座石山中间开出来的，当我们来到这里的时候，就知道我们离Luang Prabang已经不远了的。Luang Prabang， Welcome to Luang Prabang， Welcome to Luang Prabang。 我们现在是真正进入Luang Prabang了，在这里我们要先找个地方洗车，因为这一路走来，特别是从摩丁到农桥的这段路啊，灰尘多得不得了，我们又没来得及洗车，所以的话我们在路边看到一个洗车的地方，我们就进来了。洗一辆车是50000老挝币，大概是20块钱人民币吧。洗完车他还帮洗里边呢，有一些地方呢它是没有包含这个吸灰尘的啊，这个价钱会有不一样的地方。洗完车我们继续开往这个 Luang Prabang 的古城区那里去，因为在这边主要的景点都是在古城区那里的。那我们就一起看看 Luang Prabang 的路边风景吧，我坐在车上给大家拍。Harusnya tadi pakai kompresor. Kita pakai vakum aja. Luang Prabang juga enak nih. Head northwest towards Sakhalin Road, then turn right onto Sakhalin Road. Turn left onto Kem Kong. That's right. We are on the right track. In 200 meters, your destination will be on the left. Banyak sepeda juga sini. So maybe it's a good idea to explore the city by bicycle, ya? Yeah. Enggak bisa juga. Kenapa? Not big. Place. Yeah, sih. Ngeri-ngeri kesenggol.
only these areas. Yeah, jalan kaki juga bisa. Your destination is on the left. Oh, this one? Yeah. Destination? Yeah. What is that? The what? Oh, what? No, we need to think. No, we are park. Going. We are going to where? Yeah, lanjut aja, lulus aja. Sampai ada parking baru mikir. Lulus nanti sampai. This is Mekong River, right? Yeah, Mekong. Wah, kita ketemu lagi sama Mekong River. Iya. Jadi dari Golden Triangle bisa naik perahu sampai sini nih. Mm-hmm. Dan ini adalah jalur bisnis dulu ya. Apa sih Water Silk Road ya? Iya. Lihat bangunannya, it's very old, like zaman-zaman Eropa gitu. Mm-hmm. Desainnya juga mirip ya. Iya. Dulu itu Laos termasuk salah satu koloninya Perancis. Hmm. Jadi banyak peninggalan bangunan-bangunan Perancis, makanya Luang Prabang ini salah satu UNESCO World Heritage juga, banyak bangunan bersejarah. Hmm. Wah, sunset di depan kita. Iya. Banyak orang parking di sini, mungkin sini. Do you wanna stop? Enggak. We can stop if you want to. Stop apa ya? No place. There, on the right side. Enggak boleh ya, pertigaan. Apa makanan enggak? Mau yang mana? Ikan goreng. Masakan Indonesia. Yuk, kita coba lihat di sana deh. Ya, habis di sini kalau kita lokal semuanya koriander, mabok aku. Oke. Okay. Yuk. Jalan. 我们从印尼出来已经有2个月了。 我老婆是非常怀念印尼的食物啊，所以的话来到卢旺普拉邦这里，我们首先点了一个油炸的鱼啊，先回味一下印尼的食物，然后再做下一步打算。我们现在呢是在这个湄公河这一边呢，湄公河的水呢是有点黄的，跟我们在泰国金三角公园看到是一样。然后这里还有一个特色呢，就是好多这些船餐厅啊在下边的。 对岸也有很多，那我们就坐在湄公河的边上，这里一边欣赏美景，一边享受美食。非常快，我们的这个油炸鱼就上来了，还是挺脆的。不过呢，老挝的这些油炸东西啊，它做的是没有印尼那边做的那么脆的哦，这是地方的不一样。不过还是好吃的。 反正我们不着急，所以的话，我们一直吃到晚上。晚上的话，你就可以看到好多这些船了，他们在船上用餐的很多，看来在前边开动这些船，它都是有人在里边吃饭的。我们的话就不去那里吃了，白天开车也累得不得了。哦，对了，从农桥开车到Luang Prabang，我们总共花了4个小时。 当然，我们开车的话呢，因为我们很爱惜我们的车，所以说我们开的有坑洞啊，会慢一点。假如你的车很硬朗，开快一点也没有问题的。吃完了晚饭，我们想去夜市走一走。听说Luang Prabang的夜市是非常有特色的，尽管开车很累啊，我们还是想去那里看一看。走路过去大概10分钟，所以的话，我们就。 沿着湄公河的河堤一路往上走，河堤的旁边有很多这些美食吃的啊，大家可以任意选择。不过现在这个时候呢，游客不是特别多，所以的话，很多都只有那么零丁几桌客人，并且来这里的客人主要都是欧美的客人为主了。但是他们呢，他们来这里并不是为了吃饭，而是来这里喝酒聊天。 然后这里的房屋呢，它也是有本地的特色的哦，就看起来不像咱们中国的建筑，也不太像欧美那边的建筑啊，反正是当地的特色了。这个跨湄公河的渡轮呢，晚上它也还在这里开工的。这个渡轮可以运输小车、摩托车还有人。
现在我们来到 Luang Prabang 的夜市这里了，这里非常热闹啊，人多得不得了。这里主要是一个美食广场那样子的形式，然后中间的话呢就是摆桌子，四周围呢就是这些美食摊位的。那我们去看一看，看吧，右边这里就摆有不少的这些各地的美食，不仅仅是老挝的啊，还有中国的、泰国的等其他地方的。中间这里还有一个表演舞台，可以助助兴。令人意外的是，在美食广场这里啊，还有人卖衣服。吃完饭之后没事做的话，也可以来这里逛一逛，看一看这里的衣服，合适的话也可以买一两件回去。过完这些卖衣服的地方呢，就是到这些卖饮料的地方、吃的地方了。我们一起看一看，这里人山人海呀，可以看得出这个美食广场做的还是非常成功的。我们现在一起去寻找一下老挝的美食。美食广场就先逛到这里，我们再去其他地方逛一逛。在 Luang Prabang 这里呢，还有一个很特别的现象，就是有不少的人在这里卖这些六合彩啊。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合法的，但是的话我没有买。看前面好像也很热闹的样子，我们走过去看一看，看看这个夜市街这里啊，到处都停满了这个摩托车，想来来这里的人非常的多啊。看来这个夜市街主要是让人来买东西的了，并不是像刚才美食广场那样子，主要是卖吃的东西。那我们接下来就看一看这里有没有一些比较有特色的老挝的东西。那接下来这里我就不用声音来描述了，我看到特别有意思的我就在屏幕上面描述一下，不打扰大家静静的欣赏了。好了朋友们，那这个视频就先到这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长按点赞，强烈推荐我们的视频哦。还有如果您还没有关注我们的话，记得关注我们。好了朋友们，再见。
等等弄干。Laki-laki juga akan tenunnya. Oh, laki It is made from bomb. Tin. Bomb. Hmm. Sorry. Malay, ke mana? How much? 25,000. Yeah. So big? All same? Yeah.No, this is like for jacket. Jacket. Oh. Embroidery. This one is sticker. Magnet or sticker? $25,000. How many pieces? $125. By discount, hmm? By discount. How much you say? How many you buy? You buy many, many discount. How mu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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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w much?Oh, more expensive. Yeah. 11. No, I'm afraid for hiding that. Hmm. 13 years ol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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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3